众所周知，刚毅设计的所有皮肤，并不是每一款都拥有自己专属的走路音效的，所以今天咱们就带大家来盘点和对比一下各种皮肤专属的走路音效。正好呢，一起来看看有没有你最喜欢的那一款皮肤吧。第一款，天穹骑士。作为蛋奶岛最昂贵的皮肤呢，刚毅也是安排了特有的角色音效啊，但像二师兄这种微氪玩家确实是不常听到啊。今天咱们就好好的来听一下。音响师，音乐关一下。哦，果然啊，这种机甲感觉的声音确实听起来跟手感一样，显得有点笨重啊。哎，所以你们知道我为啥不买天穹骑士了吧？第二款，魅影。话说我突然发现魅影这个角色啊，他好像没有眉毛啊，怪不得我老看着觉着怪怪的呢。下面来听听走路音效。这个声音吧唧吧唧的，感觉很空灵，有点像水滴，又有点像冰面，还有一点像咱们小时候穿的那种能发出声音的叫叫鞋。第三款，白皇后。白皇后的走路声音就是很经典的高跟鞋声音，和她皇后的气质非常吻合啊。但值得一提的是，白皇后走起路来是有跟随特效的，不知道小伙伴们有注意到吗？最后一款，苗疆圣女。还记得这一款皮肤首先出现在玩家自制皮肤里，后来刚毅采纳了意见，设计出了苗疆圣女这个角色。因为苗疆圣女身着民族服饰的原因，走起路来银器之间相互碰撞，就发出了很清脆悦耳的声音。这就不得不夸一下王姨啊，这个声音就还原的非常 nice。当然了，有走路声音特效的皮肤虽然少，但肯定不止这4个。那么各位家蛋们还知道有哪些皮肤也是有走路音效的呢？评论区告诉二师兄吧。